整个大地生我其实，人在自然面前很渺小，但是人在自然面前也很顽强。这或许是地球上最像外星球的地方了，也是我环球骑行生涯中最极致的1500公里。零下10度，8级侧风，毫无规律的狂风、大雪、冰雨，每天只有4到6小时的日照，但冰岛的冬天用极光、暴雪和挑战全程不花钱的住宿，教会了我另外一种活法。为什么要骑行冰岛这个问题，我在脑海里想了很久，也回味了广大网友还有大家提供的各种的声音回馈啊。有人因为冰岛的美把这儿当成圣地，甚至把微信地址都改成了冰岛。也有人因为各类电影和剧集的画面而向往，有人因为白日梦想家的25号底片而选择不一样的机制体验，像骑行、自驾，或者说其他的不一样的玩法。那回归本心，对于我而言，以上因素独有但却不是我的动机。但很多人都知道我的环球梦有其中一站是南极，环球骑行7大洲嘛，南极是其中一站。但是呢，冰岛对于我而言算是有提前的训练、特训预演训练自己的身心对于各种自然因素的耐受，毫无规律的狂风和暴雪，还有其他天气因素等等，都需要去提前适应。除此之外呢，还有旅途之外各种意料之外的惊喜，沿途的极致美景、极致体验，当然还有冰与火之歌所遇到的各种温暖挑战骑行冰岛每天的各种状况层出不穷哪怕就是到了最后一天，已经快到终点了，但是骑出最后一场暴风雪时，风速显示10米每秒然后雪中夹杂冰冷的雨，反正离谱到就是1度达到室温的状况。那种状况，如果摘了手套，那个雨和雪一直吹着手，让手都冻得直接就是完全毫无知觉，就完全麻木。但我知道有些东西已经在冻土之下生根发芽，比如对质量和生命的敬畏，比如继续向世界的尽头骑行的勇气。这个是不能丢的，也是最珍贵的，也是最丝滑的部分。这是末日骑行，雪是冷的，心是热的。某东土大唐人士在西方末日世界骑行，末路的司机都以为这里有一个疯子所有不好的，去你的！冰岛遭遇了风暴预警，这个下的特别大。我看一下给大伙，帐篷摇摇欲坠了自行车已经倒了。经过2个多月的锤炼，
现在已经是很完美的，可以接受任何环境了。大雪纷飞，点亮了3盏灯，教堂、帐篷，还有自己。哦，极致的浪漫，极致的体验。做一个心中有光的人。今夜的雪有点猛烈。四华了，这是哪里啊？是不是在你们的梦里啊？在大自然的拥抱里。进帐篷吧。啊，这里面风也会吹进来，把这个所有的坨哇全部都封起来了。然后这个鞋被压着了，不然明天没法穿了。留了一个缝，然后这个脚呢？水有限，那就用雪洗脚啊！哎，冬季勤训兵长，冲刺前往首都雷克雅未克的路上是吧？啊，就这样咯。又是风，又是雪，又是雨，总是充满着未知的挑战。这个湿了，这完全湿了。没想到雨夹雪渗透性这么强，因为估计是风的原因，湿分很明显。袜子湿的，这裤脚下半身湿了，换裤子，本体都湿了。Eyes are turning red, staring at the ceiling fan. Confessions underneath his breath. I don't think he knows. 院内的光亮也照亮大家的心田。如果认准了一条路，不妨大胆一点。前行的道路总是有很多错误把你绊倒，总是有很多声音把你团团围住，但是能前行的依然是你自己的脚步，走出属于你自己的人生路，你心里的那道光终将如影随形。